材料清单：红豆、糯米粉、面粉、南瓜、白糖、枸杞、南瓜忘排啦。我是用高压锅熬煮红豆，上面放置蒸架蒸南瓜，南瓜洗净去皮，切块红豆煮熟，碾压成泥，加入糖拌匀，南瓜蒸熟，捣烂糯米粉和面粉1:1的比例，揉匀火，至不粘手成面团即可。揪个小团子，用包汤圆的方法把红豆包入进去，南瓜的形状用牙签压出来的横竖斜压四下，侧面也要加深压下，最后把枸杞放入中间装饰，上锅隔水蒸大约10到15分钟，出锅了，自带提亮效果啊，开吃吧。